法医林燕，你管我？我说过吧，你查你的，我查我的，哪里来的那么多规矩啊？少拿你们那套来糊弄我。我穿这身衣服不代表我认可你们的行事作风，在我眼里你们都是窝囊废。我就人身攻击怎么了？不爽的话要么把我从这个位置上弄下去，要么自己辞职。你好林法医，刑侦支队副队长宋宇航，我有一句忠告，凡事不要剑走偏锋，否则自食恶果。技侦科很检验方心，跟你报道。宋队，你要不也存一下林法医的号码，方便联系吗？林姐，你打不过他的，宋队年龄练兵都是第一名。宇航你来了，快进来。刚刚那个是你朋友吗？面对那些不要命的歹徒，打不过就得撤，别人怎么样又关你什么事？